我发现他们家也用这个大家现在很爱的这台 LG 敲敲门冰箱，帮我们介绍一下吧。这一台的话呢，其实它有2个款型。那这一台其实可以看到它是否除冰功能的。那还有一款，它其实是有制冰功能的。那制冰功能的话呢，它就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它需要有 RO 水进到里面去。对，那一般的话呢，敲敲门或者是这种双开门冰箱，有几个重点一定要注意，就是我们今天在打开的时候呢，它是需要有一定的回转半径的，不然它里面的抽屉其实会抽不出来。我们在设计的时候，它就是一定要有一个平面式的。这一款有一个很好的地方，就是我们可以仔细看，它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里面有什么饮料哦。然后第二个，我们就是只需要打开，它就可以自动饮用，就这么简单。下次见，拜拜。